中午再跟大家做报告。他已经被验出来，他风险不会被会回家，他到医院去啊。有统计昨天总共有多少验出阳性的吗？就是今天中午境外会跟大家报告，那都列在境外的 case。部长，欧洲承认我国的数位疫苗证明，不晓得里面有没有包括我们台湾的国产高端疫苗？疫苗证明是一证哈，认这个证书的效力，好，就承认哈这样的一个证明它的有效性。那至于里面相关的疫苗的认证哈，那各国采用的标准各有不同。其中包括国产高端吗？这个都不在各国里面他自己去弄，并不在这个证明里面。不是说这个证明来的哈，它是证明这个证明有效，不是假的，是真的，是这样子而已。台和赛呼吁假期被取消，好过生命被取消，部长怎么看？春节可以出游吗？没有，我想在防疫的强度哈，跟讲相关的管制哈，或者要放松，这必须取得一个平衡。我们尽量往这方面来努力。部长怎么看？说七加七，外界都忧心之后，七加七之后，就是我们疫情会爆掉，那我们的战略会不会有变化？还是以清零为目标吗？就是说七加七跟这个所谓的会爆掉这两个并不相等了、啊、哈，那关系是在后面的七天后面四天里面啊，居家检疫有没有做完整？那台湾的数位证明何时会建制完成？会怎么何时公布？民众要如何申请？大概下礼拜哈、啊，我们会来做相关的宣布。有民众投诉，他在进行检疫七加七方案的时候，到第七天，旅馆强制他多留16个小时，理由是因为防疫的计程车量能不足，所以说他求助这个卫生所跟1922都是互相踢皮球。所以中心有了解说，目前各地的防疫量能的状况都足够吗？防疫计程车或防疫的这些车队，基本上交通部已经做了相当的规划，那主要大概是由公路总局跟地方好来做一个协调。有民众就连续收到违反那个电子围篱的简讯，但他其实好像没有违反规定，然后区公所是回他说这个系统已经很久没有在用了。那现在指挥中心是说已经请电信业者查，那目前有这个进度了吗？说什么查？已经就是会请电信业者去查，说是不是这个违规的简讯有误传还是怎么样。那就等他查出来的那个情况再跟大家报告嘛。有民众的检疫期满了，可是他因为同机者确诊又被隔离，但要自付防疫旅馆费用，像这样的状况是公费支出还是需要自费？就是说同机的，然后前后两排，然后从居家检疫变成居家隔离嘛，哈，基本上是一个这样的情况。那如果是我们要求的居家的隔离，那一般是会到隔离的时候。那这个费用的话，隔离时候这费用应该，不过他是在防疫旅馆嘛，他应该要到集中检疫所了。如果叫那当然，如果到集中检疫所，这由公费来支付。那除了欧盟认证台湾数位疫苗证明，还有哪些国家正在洽谈当中？持续的啊、很多国家都持续在谈。我想欧盟是一个相当重要的一个据点了哈，因为它相对的国家也多，那互相里面它涵盖不是只有欧盟而已，还有很多其他的一些国家在。部长，请问我们台北莫德纳疫苗昨天已经投入到，在21号介绍。据地方来回报，应该是都打完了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